速吹风机为什么容易坏？厂家设计功不可没。这期咱就来看看问题到底出在哪里。当初买这个吹风的时候，纯就是奔着颜值去的，但是质量真是不敢恭维。这款产品为了美观，螺丝全是隐藏设计。这两个按键想无损拆卸有点困难，内部都是卡扣固定，把手内部是一块主板，设计的非常紧凑，几乎没有多余的空间。底部的进风口这么看感觉有点鸡肋，这块主板几乎集成了所有功能，并被密封胶完整封闭。电机和加热丝的电源线均是焊接设计，尾部的这个显示屏非常难拆，这里有一个插口，剩下就交给大力出奇迹。液晶屏下面的这个滤网，我觉得是计划报废的一部分。这块屏幕除了能增加科技感之外，一无是处。涵道风机和加热丝都在这个塑料外壳里面，全部都是卡扣固定。加热丝中规中矩，线径粗，体积小。这个涵道风机就是这类产品最容易坏的东西了。大家知道这个电机最多只能连续工作15分钟吗？等备件采购回来之后，我会尝试修好它。